住高层住宅，在写字楼上班，每天少不了被各路电梯广告骚扰。以前广告海报还好，挪开视线就当作没看见。这几年智能广告屏普及了，各种复读机广告一个比一个嗓门大，一个比一个烦人。不出意外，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大家已经品上双11的电梯广告了。那么问题来了，从妙可蓝多到泰兰尼斯，从大卫大胶拖把到德佑湿厕纸，从魔芋爽到麻辣王子，从找工作上 boss 直聘到二手车上瓜子，为什么一代代电梯战神总能让你又恨又忘不掉，让你感受到审美被强暴的同时，又如虐恋般死死抓住你的注意力？Hello， 大家好，我是电梯战神馆长。老观众都熟悉我视频结尾那句消费商业洞见尽在 IC 实验室。当然，也有可能大家从来不看完我的视频，在此我谢谢你们了。那如果我要把这句话做成电梯广告，怎么搞呢？很简单，复读就行了。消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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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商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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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洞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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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尽在 IC 实验室。如果还不够洗脑，那就用吼的。消费，消费，消费，商业，商业，商业，洞见，洞见，洞见，尽在 IC 实验室。你看这个味儿是不是正了？这还没完，到时候呢，我再开个新的视频栏目，专门针对儿童的，叫小小馆长，也做一个配套的电梯广告。是不是也很简单？反正做儿童生意的广告，不是改编新年好，就是改编两只老虎，然后也和大人的广告一样，在电梯里大声复读就行。既然广告都有了，只要再找个投资人给我投1个亿，全部砸给电梯广告，覆盖全国200万块电梯屏，连着播它1个月，循环播，反复播，昼夜不停的播，1个月下来，粉丝数怎么也该突破1000万了。什么某站百大、某一年度创作者都给我安排上。你看，距离走上人生巅峰就差1个亿了。看视频的小伙伴里有副哥副姐的，请私信联系我。扯远了。你看，其实要成为电梯战神和广告本身的质量并没有什么关系，只要广告主足够不要脸，放弃品味，豁得出去骚扰电梯乘客，就没有打不响的广告。说的本质一点，电梯广告这个东西卖的就是对乘客的合法骚扰权。既然是合法骚扰权，那它的定价逻辑就很简单，越是能让乘客感到不胜其烦的广告形式，越能让乘客避无可避的广告点位，越能卖出高价。1995年，国内最早的电梯广告出现在北京，那时还谈不上骚扰，因为那时候中国的房地产市场还没有启动，高层住宅还没有普及，大家都还住在5层、7层的老小区，甚至平房里，坐电梯的机会都不多。况且那时候只有电梯海报，一不会说话，二不会动，顶多就是轿厢里一装30块，大红大绿，有点视觉污染，还谈不上多扰民。真正让电梯广告成为城市牛皮癣的，是电梯 LCD 的崛起，也就是装在每一层电梯外面的电子屏，让电梯广告从平面图文进化到了视频时代。既然有了屏，不来点生意，恐怕都不合适。生意这东西就可怕了，本来不想看广告的时候，视线一挪，还可以眼不见为净，现在不行了。每天早上公司楼下，一大帮人等在电梯口，像80年代一个巷子里的人聚在一台电视前面看上海滩一样，看着广告屏里2拨人举着标语对吼，找工作直接跟老板谈，想无视都不行。要是旁边还站着你的现任 boss， 那就更尴尬了。靠着视频加声音，电梯 LCD 真正让电梯广告实现了对乘客的合法骚扰，商业价值比起海报那肯定是翻倍飙升。如今中国电梯广告唯一巨头江南春老师创立的分众传媒，就是靠着电梯 LCD 一举崛起，超越无数同行，一统江湖的。既然电梯 LCD 的效果这么好，如果我是广告商，那肯定要上个超级加倍，更加用力的骚扰乘客。于是电梯广告的 3.0 时代到来，电梯智能屏降临了。如果你以为智能屏只是把电梯 LCD 塞进电梯里，能随着人上上下下实现全场景覆盖式骚扰，那你就把它想得太简单了。它做到了3个方面的进化。首先呢，既然叫智能屏，它自然是联网的，传统的 LCD 不联网，所以只能按地区套餐售卖。假如你是广告部经理，想让老板或者某个大客户看到，专门投放到人家小区里，还不能定点投放，只能包下整个区的 LCD， 门槛高，价格贵，不自由。而智能屏就强大多了。假设你做了个骚扰能力特别强、特别烦人的广告，恰好你有个仇家，那你可以精准包下他们小区甚至他家楼栋，定向骚扰，客单价便宜一点，但要的就是这个精准自由，可以专门制定策略。很多智能屏的广告售卖策略是多条联播，也就是多个广告主的广告轮番播放，把时间画得更碎，投放门槛也就更低。
其次，当屏幕和声音进入电梯轿厢，效果是指数级的增长。毕竟电梯是个封闭空间，信号还不好，想玩个手机都不方便，可不就得乖乖站在那里接受骚扰吗？万一你住高层小区，在写字楼里上下班，每天上上下下，这种关起门来精神受刑的体验，一天要有很多次。所以说，降噪耳机的存在就很重要。至于买什么牌子的降噪耳机，这里广告位招租啊，有品牌爸爸看到这里可以联系我们。第三呢，在于广告屏的设计和广告海报是不冲突的。传统的电梯海报只贴在轿厢内侧3面，可智能屏就不讲武德了，人家可是做成细细一条竖屏的，专门适合安在电梯门旁边。况且大部分人进电梯都是习惯性面向电梯门的，这不就避无可避，强制看广告了吗？而且现在的广告屏，你去观察一下，它的设计其实蛮讲究的。一个平面上面2/3是扰民的广告视频，下面留了1/3是品牌的 logo 或者口号，这就很妙了。广告效果的关键指标有3个：认知、记忆、转化。而大脑记忆的91%来自于图像和声音，因此广告屏用声音加视频的方式，能迅速帮你建立起认知和记忆。而底下的 logo 则是负责提醒你，你看的这个烦人的广告罪魁祸首是哪个品牌。冤有头债有主，以后要是想买东西，别去别家，就认准这家，用你口袋里的人民币狠狠惩罚他们。于是转化率也提高了。不得不说，这套设计其实蛮科学的。广告硬件的军备竞赛一步步升级，也让一代代电梯战神战斗力越发强大。既然基础设施有了，广告套路也是最俗套最现成的，那么电梯战神是如何诞生的呢？答案显而易见，金钱流向哪里，哪里就会出现电梯战神。2015年，饿了么砸下9200万，打出广告饿了别叫妈，叫饿了么。在那个第一次外卖大战打得不可开交的年代，饿了么靠着不计成本的投放，一度能和美团分庭抗礼，甚至隐隐压过一头。当然，后来投放停了，饿了么就被美团的地面攻势打得溃不成军。但是也就在那几年，所有互联网公司都发现，要是你手上有一笔1-2个亿的流动资金，那么砸给电梯广告是短期最见效的增长手段。恰逢创业融资的黄金期，以及互联网大厂烧钱争夺市场份额的战国时代。从2011年的千团大战，2013年的在线旅游大战，到2014年的网约车大战和外卖大战，再到2017年的共享单车大战，这些大战之中又夹杂着互联网金融、O2O、直播软件、在线音乐、海淘、二手车等等等等小型战役。可以说，互联网的战火烧到哪里，就会在哪儿孕育电梯战神。如果大家不记得了，我可以帮大家回忆回忆。没有中间商赚差价，人人车。咱们老百姓的耳朵，谁没被这些广告强制爱过？而在这几年里，电梯战神们最高光的演出，莫过于2018年世界杯期间 ，BOSS 直聘、马蜂窝、知乎3英战电梯。除了在央视比赛直播间隙反复播放外，这些广告也同样出现在各大城市的电梯内外，让大家第一次见识到，原来最可怕的不是电梯战神，而是3个电梯战神把你的脑子当成他们的摔跤场。这么一来，也养活了电梯广告商们。拿分众传媒来说，从2012年到2017年，分众的利润从14.5亿一路攀升到60亿，这都要感谢到处撒钱的风投机构，也要感谢最后为这些创业项目买单的互联网大公司们。没有他们砸钱，咱们的耳边可能要清静不少。而到了2018年，互联网创业浪潮退去，但好在新东方、猿辅导、作业帮、学而思在此时接过了电梯战神的火炬，而拼多多又用拼多多拼得多省得多的广告，掀起了名为100亿补贴的新一轮电商大战。可以说，一直到2021年互联网行业整体启动降本增效，教育公司被双减之前，互联网公司在整整10年里撑起了中国广告业的半边天，而另外半边天则是来自消费公司。前面我们提到，2018年互联网创业浪潮退去，手里拿着资金无处可去的投资人们盯上了消费赛道，新消费、新餐饮、新零售顺势起飞。2018年，在大城市上班的中国白领恐怕都没少在电梯里反复品鉴张震和汤唯的瑞幸广告。靠着在全国各大城市核心商圈和 CBD 的密集投放，分享好友就能领券打折的裂变玩法，以及不计成本的外卖配送服务，瑞幸成功打开了白领市场，成为了星巴克在中国最有力的挑战者。如果没有成为电梯战神，也许后来的美股造假事件、深夜拿铁大逆转，还有9块9价格战就都无从谈起。而和瑞幸相似的案例也不在少数。吃啊！拜拜拜星人，拜拜拜星人，不睡觉不睡，不睡真不睡。拜拜拜星人，拜
来外星人，不睡要不睡，去喝外星人点点的水。瑞幸、妙可蓝多和元气森林可以说是新消费品牌里最成功的电梯战神，靠着资本压住和烧钱打广告，最终成功上岸，把品牌给立住了。但再往后，电梯战神就进入了群魔乱舞的时代，像是这几位就属于电梯战神里的泥石流了。黑白调儿童桌椅，坏习惯一调就好。黑白调蓝宝石脱毛仪，没有蓝宝石我不脱。那些年，所有的消费品公司都想得很简单，来一轮不要脸的广告轰炸，打一场双11或者618的购物节战役，砸一波李佳琦这样的头部直播间，就能成就一个新品牌。当然，想法过于简单的公司，下场大概率都是被时代淘汰。但没有关系，他们已经把入耳的魔音死死烙印在我们心中。我想我这辈子都无法忘记我第一次看到伯爵旅拍广告时，心中升腾而起的烦躁情绪了。到这里，也可以回答视频开头的问题：为什么一代代电梯战神总是要用最粗暴、最没有审美的方式来抓住我们的注意力呢？因为当我们打开各个平台，打开社交媒体，打开一个又一个直播间，那里的内容和营销同样粗暴，同样缺乏审美。短剧让我们沉沦在逆袭打脸的爽感里，直播间的小姐姐小哥哥们穿着短裙西装站成一排，复读着好帅好帅，某某宝宝怎么这么帅。社交媒体里充斥着抽象和引战，无论是在线上还是线下，大家都只是想要我们的注意力和金钱。我们看似主动点赞、评论与转发，实则无时无刻不在被动接受信息。或许看似无限的赛博空间，有时候也不过是另一部上上下下的电梯罢了。消费、商业、洞见，尽在IC 实验室。我是馆长，我们下期再见。